同学们啊，我们这节课呢，要教大家来画藤本跟墨本的花头。藤本、墨本花头呢，基本上呢不多的啊。比如牵牛花啊，是草藤本的啊。那么还有紫藤花呢，是墨藤本的。绣球花呢，即是墨本的。啊，那么我们现在呢，把这三种花比较典型。同学们看，这是紫藤花，这个紫藤花呢，是不是点缀的？是也是山沟垫色的啊。我们初学呢，还是说这种花比较稳当啊，方便啊。这是紫藤啊，那么这个呢是牵牛花啊，这个是绣球花啊。你看绣球花的画法呢，像画梅花一样的，也是两边的，这一边这边啊，这个是小丛的啊，那么这是牵牛花。我们现在呢，从画牵牛花开始啊，现在画牵牛花。牵牛花的，花瓣呢比较起伏比较多啊，我们要注意啊。它中间呢有一条白的下面有一个花口。花对啊，下面有点叶子，好，干了以后呢，我们把它滴上颜色啊。我们假定这是蓝的啊，蓝的呢，我们用花青，花青呢稍微放一点白的，因为里面呢要淡，我们从花的边。画进去，趁它湿的时候呢，我们再用白粉啊，就这次必好了。从里面画出来水多一点。那么它的花心里面呢，要放一点黄的颜色啊，藤黄，加一点白啊。那么叶子呢，就是用花青啊，加点黄，
变成草绿色的。哎，水痘呢，你要小心，从里面画出来。这样哎。这个墨线上面也可以用颜色来，润一片。好，这个千里画我们好了啊，接下来我们画那个在这里画了绣球花，绣球花呢也是这只大表的。那我们勾线的时候呢，也要两边，哎，这里一边啊，这里一边，从中间开始。边上的墨水少了，淡了，哎，那么在边上呢是应该淡一点，哎，正好，哎，让它淡。哎，让它淡好了，怎样呢？倒有一种节奏感，哎。那个中间线条浓，边上慢慢的淡，所以呢，这只变得稍微大一点的，可以一气呵成。那么，它的花蒂里面呢，有许多，许多根小根子，花柄呢。所以你看，我画的时候要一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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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差不多了啊，这个绣球花呢，基本上是白的，那么也是呢，咱们呢，先用白的颜料啊，把它垫好颜色啊。垫颜色的时候呢，尽量不要把线条搞糊如果浓的地方呢，你稍微扎住一点呢，也无所谓；淡的地方呢，你不能扎住了。好，趁它这个白颜色呢没有干的时候呢，用淡淡的评估料就是藤黄加花青啊，我再加那个石榴这种颜色呢，在它的那就是靠近胶卷的地方点上一点，每一瓣较大的地方这样点上一点看起来呢它有立体感了。那么本身呢它确实有这种颜色。那么再用稍微浓一点的，稍微浓一点的草绿色，在它的花瓣的头上点上一点，你看真实的个绣球花，你去看好了，是有这种颜色。
这样看来呢，又就有味道了。好，这句话呢就结束了啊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就画紫藤花啊。紫藤花呢也是用这支大笔来画啊。我们呢先画啊上面的啊，也是两笔。紫藤花呢，它一组花丛啊，它是四瓣的，四瓣花瓣。你可以真实的紫藤花呢，你去看一下，画花卉呢，它贵在写生，要多看。能够从写生中呢，得出一种好的方法来。因为真实的花里面，它的变化也是很丰富的了，不是在你画布上能够描写出来的。画布上呢，真的是一个规范，规范里面呢，让你得到一种启发。你看我的勾线了，也是那个浓到淡，有一种变化，很随便。到头上呢，就花蕾比较多了，花蒂画出来，它的花的梗子在中间，这种勾线呢，比点到还有味道，因为它很突破了，它一笔一笔一笔很朴实的，所以你勾的时候呢，这支笔呢大一点好，倒是有味道了。紫藤呢也是啊，我们可以呢直接呢花青啊跟胭脂啊调一下啊。花青要多一点，
怎样的变成紫的啊？紫的颜色。那么再用白粉啊，再调一下啊。那么你看啊，你壁里面都出来了，一叠哎就出来了。你头上呢，再用一点白粉，哎，就出来了，这样啊，啊，这个鼻根上呢有那个，紫色啊，那么头上呢放一点白的，哎，那么叠下去，你看啊，在心字，哎，在里面是淡的啊，这个花的边缘呢是深的，哎，你看这样，这样叠叠下来。白的，再用白的啊，再放一点白，你看。开始的时候呢，紫的多，现在，蓝的成分多，现在蓝的成分少了，那么再放一点花青，哎，再调一下，好，差不多了啊。那么你这鼻头上呢，再放一点白的啊，那么继续画啊。这支笔呢也是要竖起来啊，不要误导了哎。白的少了啊，再加一点。垫呢要垫的，哎，到门，不到门呢也不好看啊。那么到头上的花蕾呢，要浓一点的，那么你可以白的不放，好，同学们，我们纸灯画好以后呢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常见的一种画叫杜鹃花，是木本的花，啊，我们来画一下啊，你看，这个是杜鹃花，先也是边上勾啊，杜鹃花还有花蕾，哎，也是很好看的啊。边上还有一个叶子。这个线条呢，最好等它干一下啊，不要紧，水烘一下也可以了。那么这个花呢，比较鲜艳啊，我们用水烘，不要用白粉哈，直接用水烘。哎，水烘呢，你可以淡一点的，水分多一点，里面画出来。
中间呢比较很深的，哎，读这话呢比较鲜艳，哎，人家讲读这话像那个鲜血一样的，是的。那么里面呢有一点生的点子啊，那个熟红再加一点墨好了，哎，变成深红，哎，变成深红色，哎，那么可以在边上叠一下，哎，衬色的时候叠，哎，好，那么趁它，哎，还色的时候呢，用那个比较浓的白粉啊，加一藤黄，在它中间呢画上心字，哎。白粉可以浓一点，这样呢比较鲜明啊。那么把叶子呢勾上。它的叶子比较矮，哎，一般呢，花鲜明以后呢，叶呢就要应该暗一点，哎，这样呢倒是一种哎强烈的对比了，哎，这个花呢，我现在呢就教到这里，我们接下来呢就要教大家呢画花的叶子了，花叶子呢也是倒是很难画的，哎，里面呢，那个变化非常多，哎，特别是我们点缀的时候呢，枯盛浓淡，啊，非常丰富。那么还有呢，下面的花下面的一些草，啊，接下来我们都要教。好，同学们，这一节呢我就讲到这里，再会。